青分子其实对于糖尿病这边它有一些这个帮助。那我相信也有很多，包括我自己的一些周遭的一些亲戚朋友，他们其实都有糖尿病的一个状况。那能不能够请这个教授再特别针对糖尿病这一块，那青分子对于这个可以对糖尿病的这个的帮助这一块呢，是不是能够再进一步的来说？好，那么糖尿病其实肥胖也是糖尿病的危险因子之一。好，那么氢呢，其实呢它可以自然减重，这是太田真男教授有发现的。因为我们喝清水以后呢，它会分泌一个生长因子叫做 FGF21型，这个可以增进这个能量的代谢，换句话说会把葡萄糖代谢的比较快速一点，它可以自然减重。 OK， 所以呢这个有关于这一方面同时呢它又可以把这个三酸甘油脂呢降下来。这个尤其是三酸甘油脂的这个抑制是非常有效的。那么而且会把这个胆固醇，好的胆固醇增高，会把坏的胆固醇把它压下来。那么这个是预防糖尿病的几个非常好的一个效果。那同时呢我也可以在这边讲，就是说我们的糖尿病就是因为胰岛我们产生的对胰岛素的抗性。那么正常的途径的话呢，就是说要帮助这个葡萄糖的代谢呢，是说胰岛素要先去跟受体结合。 OK， 那结合以后呢，没有氧化压力的情况之下呢，它这个整个途径呢传导的途径会很这个很顺畅，所以呢就会到最后会产生一个叫做葡萄糖转动蛋白4型。好 ,OK。那这个一出来以后呢，那对下面的这个葡萄糖的能量代谢呢就会很有帮助。OK。但是呢当你有糖尿病的时候，那个血糖增高无形中就是会产生大量的自由基，那会造成氧化压力。然后呢同时会刺激一些这个氨基酸的这个激酶，它会去凝化这个胰岛腺的受体。当你凝化了以后呢，这整个这个传导的途径呢就被 block 就是完全被抑制掉了。那么那个葡萄糖转送蛋白呢就会分泌很少。那很少的话就会造成这个胰岛素的这个抗性，最后呢最终就造成糖尿病。所以呢比较这两个途径唯一的不同就是因为氧化压力造成这个受体的磷酸化。 OK， 导致整个团体这个 pathway 呢就不顺畅。 OK， 那不顺畅的话就是那个葡萄糖的转送蛋白就没有办法扮演它的角色。 OK， 所以那个能量的代谢呢就减弱了，就造成了胰岛素的抗性，最终造成糖尿病，是这样子。